北区呢，目前是全台南市密度最高的，目前50座的邻里公园里面就有建置了15座的特色游戏场，所以我们打造的是分不同年龄层，来让我们北区的小孩子到各种的游戏场来做体验，所以我们把它定位为北区就是孩子的游戏场。为什么呢？因为密度是全市之冠。我们华德社区一共有6座公园加一个棒球场，那这是其中的一块，是最小的一个公园。居民每天都来这里跑步啦、运动啦，然后就是我发现的器材有一点比较少，那么于是我们就创立了这个南百的渔网，它是想说要以前纪念渔翁，代表着是说他们会怀念以前抓鱼的时候。下课的时候或者刚好有空的时候，我们可以带小朋友过来玩，或者下课的时候家长也可以带着小朋友一起过来运动，然后多攀爬，做不同样的伸展运动，这样子对他们的整个感觉统合或者大肢体的活动运动，其实对孩子来讲都很大的帮助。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华德公园是北区目前为止50个邻里公园中间的一个。那陆陆续续公所已经在许多邻里公园争取到中央的补助，加上地方的配合款，来做出一些特色游具，然后把一些邻里公园优化成为特色公园。而且不仅是如此，也有鉴于有一些特色公园原先做的譬如说缺乏遮阳设施或者缺乏一些安全设施，我们都加以优化、加以安全化，让这个特色公园不管是有太阳的时候或者没有太阳的时候都可以使用，而不是大家只能说平常阴天可以用，那出大太阳的话就不能用。那所以说，我们把这个特色游具可以变成全龄化、全时化，让大家都可以来。那未来呢，我们将这些特色公园也可以加以，譬如说夜间的照明或者是安全设施监视器把它做好，那让家长在下班的时候5、6点、6、7点，甚至7、8点的时候，还可以带小朋友一起来特色公园玩，让特色公园发挥更大的功能。你好，是今日欢迎收看7月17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针对台南市丰泰后续的嘉园复原，中央的慰助金伫厝顶甲外墙的损坏提高补助，对1万到5万、10万不等。不过，伫立法院通过全民拢发1万块现金以后，台南市议会国民党团不只希望市府会当先垫付，予灾民应急。另外嘛，建议中央应该加发灾区的灾民，每一个人加1万块。针对台南市洪灾，台南市议会国民党团上午持续召开记者会，反映灾区灾民的状况。党团书记长林彦竹表示，虽然中央提悬灾民厝顶甲外墙损坏的补助，依照损坏的面积，对1万、5万到10万块不等。不过，对着全民普发1万块的现金，不但有议员罗坤浩提出希望市府先来编预算来垫付，针对灾区的居民优先来发放。另外，书记长嘛希望中央对着灾民会用的来加码。如果台南市会当优先这灾区这民众会当领到这1万块，你看大家何乐不为？我相信台南市议员无一个反对啦，无一个反对啦。如果若是用垫付案，先台南市政府，或者灾民、灾区的一寡遮住户，会当一户若三个人，伊个当领3万，一户若5个人会当领5万。如果若是10月了，那中央钱落来，那个转正嘛。有居住的事实都要给1人1万块的，所谓让他能就是在现在不管他的家里有的都没办法住嘛，有的去住在亲戚家，给他们的生活费，他们也没办法上班，有的白天要回去整理有的呢，就是变成公司请假来补助他们这一个钱。第二个就是中央在立院通过的，这1万块是不是可以先给他们？
好，然后呢，先给他们，这当然要去跟中央商量，那地方先垫。对此，市府秘书长尤天浩回应，针对店户编务省的部分，因为市府的自有资源有限，至于中央加码的部分，市府会搁再甲中央来反映。我们还是会做一些研议跟一些再寻相关的管道来跟中央之间来做反映。那这边也拜托一下，可能各界的中央级的民意代表对这一块，可能也要就是尽力来促成啦。那当然，对我们台南市任何有利的一些相关的作为跟相关的措施，我们都非常欢迎哈。那这边可能那至于就是说我们市府有没有办法去带电这一块哈，大家也知道。我们市府的裁员哈，大家都非常清楚。刚刚卢议员也大概知道哈，就是说我们现在目前的财政自主只有28%，我们其实坦白讲，咱钱下都不搞啊。那这边到底要如何去因应这一块？所以我们现在目前大概也发起了一些有关于劝募的部分。那我们这边也大概也开设一些专户，希望各界能够慷慨解囊，来帮助我们台南市度过这个难关。除了财损的补助，另外伫个灾后的清理、甲着修缮的部分。虽然市府干务局有媒合土木、甲伫营建等厂商来协助，不过知影申请的却有限，甚至有一寡厂商想要请外劳来支援，但碍于法规，外劳只用个伫规定的场所来上工，袂用个到其他私人的场所。伫个欠工甲着欠料的状况，嘛希望市府会用个帮忙协助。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面对风灾过后，家园中间的阶段，因为真欠工班，所以立委郭国文媒合了台湾省义工团前往7个灾区，协助灾民的厝顶先砍篷布。另外嘛，记者屏东县自新自善会来进驻住家，温暖灾民。加上破发到这时，嘛连续1礼拜，互外县市救灾团队来带。大家同心协力来救灾救难，相当感谢。台南靠海7个受灾严重，其中龙山海寮社区有一寡所在15号才开始陆续送电。为了帮助灾民渡过难关，立委郭国文媒合原本要送物资的台湾省义工团，先动员来帮助灾民将厝顶砍篷布。因为特别这阶段家园中间真欠工班，需要有钱出钱，有力出力。阮那个囝前迄去转啊，安尼烦恼到要死啊！讲公妈伫安尼压苦啊啦，讲公妈压苦啊，看要安怎？公务员说需要公班帮忙盖屋顶，我二话不说，马上答应。家园整修的阶段呢，应急的部分呢需要盖篷布，好，所以像我们帆布现在还有缺，好。但是呢，盖篷布呢需要什么？需要工班，工班现在也很缺，所以我们非常感谢我们台湾先义工团来到这边带了12名工班来，而且他们在礼拜6的时候会总共有70位到，会70位到，那全部都是在我们七股之间来参与整个家园的这个重建。立委郭国文协同立委林俊宪服务团队，除了动员义工团来到协助，毛来自屏东县自新自善会伫龙山宫头前进驻，帮灾民煮食，煮小小的来温暖大家心。这一次是因为说沿海一带这边很多都断水断电，然后我们协会评估就是说，如果给他物资的话，他们可能也没办法自己去做烹煮的部分，所以协会才会发起这一次的义煮活动。我们一餐的话，大概预计是在400至500，那我们到目前为止已经是进驻第4天了，我们就进驻在这边。面对天灾，不过来自民间的爱心不断，议员蔡立青团队嘛高调为了志工团的辛劳，其中破发到这时，经以济公利益众生的精神，参与救灾救难，将连续1礼拜提供大约120位救灾团队的志工来免费大帮。很高兴能够有这个善举能够配合我们国务员还有立宪议员的转介参与这个友善的活动。我想天灾都是人所敬畏七股区刚才我开车过来看一下，真的是很惨。也感谢这些友善团体投入。那么本市一直长期以来都是做利益众生的工作，我想弃之于众生，回馈众生的理念，希望以后有机会大家
有需要普法道具是普法道具，像义不容辞参与整个这个救难的活动或是救灾的活动。一起面对，共度难关。台南新闻军级采访报道。台南市南汇重要产地，才拄到美国关税冲击，现在隔壁风台上着已经严重影响到整个产业链，包括顶游的花农，伫短短2点半钟的损失超过20亿。另外，下游的花卉业者嘛面临欠货，整体价销恐惊会起2成。今日分析一盆一盆的兰花栽，拢互台南市风台生甲密密茂茂，甚至有的叶仔发乌烂起，才当单调。泡水的兰花栽摆一摆拍打，受损相当严重，业者买口无目屎。2点半钟搞阮兰界安尼吼，损失超过20几亿。一人知影吼，种甲安尼吼，是拢已经差不多2档的时间啦吼。啊，即届安尼因为风台来拢去食着水吼，所以讲。有可能嘛是会死亡啦，啊有可能嘛袂当换钱啊。伫咧停电了后吼，伊就有高温，啊高温了吼，湿佮拄啊落雨了，湿度若一悬起来，伊伫即个所在，伊就有可能会来滋生即个霉菌，伫伊迄个植株顶管，啊来开始佮拄着高温的时阵，伊就会伊叶仔就会产生软腐，啊这软腐会倒，啊会倒，你就爱赶紧甲伊去化。啊，无伊会影响到别个材啊。兰花培育环境严格，即马是会当救偌济是偌济，则面临美国关税抗汇率影响。如今阁受到风台摧残，互规条供应链叫苦连天。分送喜庆拢会当看到的兰花，市场上已经欠货。尤其是彩色品种，目前的话，差不多花价涨在差不多2成左右，雕花也困难，开度也不好，价钱呢会更是贵，变成说很多人在争着要抢着花。市面上缺的都是缺色花，有颜色的花比较多，白色的话，因为大家都是基本花，会种的比较多。兰花业者估计爱1冬半到2冬的时间，规个产业才会当达到回本。也毋过目前不止内销出问题，外销嘛有真大的困境。希望政府会当协助，互兰花恢复生机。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现今高档已经24档的台南市立极限运动场，虽然市府每一档拢边经费力维护，不过现况的排水不良、甲铺面破损问题犹原存在，嘛拢是选手训练时潜在风险。地处体育局已经编列2600多万来征收发包，甚至要打造成国家级的训练基地。地处议会民政教育委员会嘛实地来会勘，拥有提出建言。一个到台南市极限运动场，竟然是爱闪一直涉水出来门面，而且场内一拄着落雨，就是积水无退，嘛互带3位查某囝才来练习厨房的家长忍不住抱怨，因为除了积水部分地方接芳的铺面破损无平，竟是对选手真大的潜在危险。地啊，它已经20几年了，不过它的地板啊，一直都没有一个妥善的处理啊，所以它会有很多的凹凸啊，或者像是裂开的部分。那在选手在练习的时候行进间啊，他就有可能会因为这个而跌倒受伤，所以他不能很放心的去做一些比较高难度的动作。民国90年完工的极限运动场已经24档啊，虽然市府拢有编列维护经费，不过破道补道不是办法，所以体育局已经编列2450万要来征收，只是工程已经2摆流标。对此，体育局长真有信心，在变更设计后，佮增加200万的预算，准备重新发包。未来就是符合奥运的标准，成为厨房也佮有脚踏车重用的国家训练基地。这个场地最主要就是做一个地坪的整建还有一个排水系统。另外就是我们的道具，我们有16项的道具，其中呢包括3项是奥运的项目，包括自由车、包括冲浪，还有滑板，这3个项目是我们要参加奥运的这个项目。那未来呢，我们国家训练中心也可以在这边
帮忙做培养选手，从基础的初学、中学、中级的，然后到国家代表队，也可以在这边办比赛，然后在这边然后来培养我们的国家选手。面对体育局重新规划环境，议会民政教育委员会除了安排高中会刊，面对规划现况，特别伫各项运动场的定位、安全完善的设施，加未来营运管理，拢相当程度的顾虑。我才会成为奥运的标准场地啦。既然安尼要做完，我们就前体的全面的到位，不要就是因为做怎么去做奥运啊？运动在推广的同时，也会不分年龄层，所以如果有可能年纪比较小的小朋友，我们是不是应该在场地上可以多做一些更好安全措施？场地我们花了这么多钱，真的把它开始建设起来了以后是谁要使用？谁可以进来使用？未来是不是可以去规划，在选手训练的部分，还是说在初学者他们在练习的部分，我们把时间错开来？我也提醒体育局在照明的部分，还有排水的部分，还有我们的光电板的部分，一定要一次到位。那至于中间我们的中间的设备虽然已经要汰换掉，那我们四周围里的部分，我们也要一并的处理，不要中间是5星级，外面竟然是很荒废的感觉。地政学议员加各项运动场委员会等各界专业意见，嘛期待该整修工程会当如期如期来发包动工。台南新闻军集采访报道。旅游景点、私房秘境拢底家，特色美食百里栽，生活时事抢先报。中嘉新闻周报，深耕在地，放眼全国，掌握最新地方资讯。每周六下午1点，就在高雄都会台。为了传承台南眷村文化甲生活记忆，由市府文化局甲安平综艺社区发展协会共同举办的老小皮同乐会糟蹋活动，17号来到水高社文化园区交流，并登上府城第1高峰桂子山，展开眷村甲安平联勤滨江场的老小皮分享。市府文化局为保存台南眷村珍贵的历史基地，甲着生活的文化，特别结合综艺新村，甲着吕峰东村的居民甲后代，举办眷村糟蹋，甲着老相片故事的分享交流。第一站来到水高社的文化园区。今天的活动很有意义就是安平区崇义社区附近联勤304这一带的社区居民，在这几年有收集了一些老照片，那么他们想要在今年有一些展览跟一些分享，因此今日安平的眷村的社区伙伴，每个人带了一张他们的老照片，来到水交社这个园区，来跟在地做老照片的分享。那今天活动的一开始，大家先在早上9点9分聚集，开始今天的水交社走读之旅，然后在一路上会跟在地居民，还有回到眷村的伙伴，或对眷村文化资产有兴趣的伙伴，大家一起在水交社看展，进行导览，去感受昔日的生活空间。一行人首先伫个 F86军刀指头前来翕相。需要登上府城上悬的桂子山，重温过去眷村的风貌，同时嘛促成中医甲着水高社眷村居民的交流。桂子山开放来就变成一个观光的景点，又是在我们水交社文化园区。身为水交社的眷村第2代，我当然愿意把我们的景点介绍给大家。我们水交社2空的照片我们都有展览过了，所以这个也算是一个交流就对了。对。这场眷恋304老相片同乐糟蹋的活动，除了记伫安平联勤304滨江厂，以及崇义新村甲着吕峰东村的生活片段，未来嘛将持续透过主题展览、节庆的活动，甲着糟蹋导览等多元的形式，带领民众认识甲着回顾过去的眷村生活基地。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
台南普济店举办王孙节，因为立定对立定顶交配礼数问题，甲设了店上演断交仪式。马公庙抚顺将军的精神嘛无出现主角大爱新尊康威。不过普济店除了出招化解，嘛有4连经的强庙祭战，展现兄弟同心。普济殿顶殿地府千岁两边，红纸黑字写着保安功德尊王、金卡顺天尊王性格，好评是抚顺将军性格。原来是日前王孙节，要强请交背景新佛顶殿，庙方唔那无请到西罗殿开基立殿，连马公庙的神尊嘛无请到，因此用信为替换。一般人讲落位的意思，伊的金尊无来，如果我请伊的灵来，咁款意思啊。阮主管指示啊，阮主管地方是，马紧咱当金尊有咱请，咱想办法把伊的灵请来。根据着了解，这个做法确实是传统的教科仪之一。抗日新尊协会好请无形的心灵前来，就是代表精神。普济殿会把回礼的新衣新帽准备好势，挂伫咧椅仔顶悬。不过这两间庙原先拢是联合主铺，顶哥拢已经徛好好势。7月20嘛将举行交易竞争典，如今的主铺单将由老古蹟集福宫、妈祖楼天后宫、金安宫来斗相听。阮拢算属于连经来的啦，所以大家兄弟的感情，因为阮原底文阿道爱伫咱庙口这边接铺，所以讲咱就是庙口接铺的，咱即马刷伊伫咱的主铺场这边遮。当然过迄边遐，咱嘛是着爱搁加上，咱嘛爱搁宴王。王孙节请新佛建造4天行程嘛圆满，总计大约40尊，来自各地新名安坐伫咧正殿，其中包括着较少出门的北港朝天宫长高马虎甲，建造单大约有600多尊的新尊、王灵、灵旗等等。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日前，韩国人气女团 aespa 成员 Winter 甲 Karina 接连续庆上台南佳节各种的纳色节目，引发外界注目。连统一赛啦啦队韩国籍新的成员，嘛特别请这次节目来应援，成为另类的台韩文化交流。统一师啦啦队 Uni Girls 迎来韩籍新成员文慧珍、安慧智，两人在首场个人秀中穿上蓝色水手制服，海军领系上蝴蝶结，搭配百褶裙，可爱又有活力，吸引许多球迷的目光。这套制服其实是台南佳琪高中的校服，曾被选为全台最美制服。知名韩国女团 aespa 的成员 Winter 和 Karina 也都穿上同款水手服亮相，胸前还绣有中文名字和特制的生日学号。其实应该也有蛮多人都不知道佳琪，所以透过这个方式，好像也会让更多人知道佳琪这一所学校。学姐好，我们学校9月也有去韩国的教育旅行，对。那我们也期待能够在韩国能够发掘更多的韩国文化。舞蹈班还特地排练了 aespa 的知名脖子痛舞，不过会穿上佳琪高中校服的原因，是因为台湾粉丝特制的这些制服带到韩国参加签唱会，没想到真的被偶像们挑中穿上。我想这也是另类的一种就是台湾之光，因为我们可以透过我们的这个制服的部分来做了一个台韩文化的交流。佳琪高中的制服深受学生喜爱，其实是民国76年才被校内的流行服饰科设计出来，在台南具有高辨识度。还有国中生为了穿上这套制服，努力读书，考上佳琪。记者收怀谈的报道。在愈来愈热热的天气，想要开鼻，泰式料理是真好的选择之一。在桃园有一间泰式餐厅，头家因为考虑社区的小家庭较济，嘛推出适合一人的分量，而且到尾险嘛当来调整，加上坚持平价，去袂少老顾客拢来交关。
炎炎夏日又来到，想开胃就要吃泰式料理。临近大有梯田公园，隐身在住宅区内的一间泰式餐厅，老板与老板娘因为自身爱吃而拜师学艺，开店6年多来，培养出许多老顾客，不少人特地带着亲友一起来品尝这酸辣够劲好滋味。我点了那个凉拌鸡肉跟海鲜米干，鸡肉蛮爽口的，然后米干的话，它那个我个人爱吃酸又辣，它那个味道都很合，比那个某些比较知名的那个口味我还棒，对，而且价格又公道便宜。对啊，我都会带人家来吃啊，对，喜欢吃酸、喜欢吃辣的泰式料理的来这边都很棒，对。开火下料，大火翻炒，一切快很准。中午时分，餐馆的厨房正为料理忙碌，老板娘也在出餐前为料理做最后的装点。老板与老板娘也介绍了餐厅特色，考量到社区小家庭众多，原本道地泰式口味可能对长辈小孩来说太辣太腥，因而调整口味，并推出适合单人分量的泰式料理，坚持平价美味，吸引并推广给更多人爱上泰国菜。我跟泰国人学了很多那个独家的配方，对，所以我们的口味，它还是有稍微的改良，配合我们台湾的人的口味，对，不会那么的泰式，那么的辣，那么腥。走到我们家好像就是回到自己家厨房，对，就是主要就是诉求就是平价，附近社区蛮多的啦，小家庭蛮多的，对，所以大家都还蛮爱来我家吃饭的，有些客人都像朋友一样来，都会打招呼聊天的，对啊。是不是晚上外带的小家庭也真的蛮多的啊？对啊，而且小朋友来都特别爱吃虾饼，还有曾经小朋友一次点3块的。酸辣海鲜汤、炒河粉、柠檬鱼、凉拌海鲜青木瓜，桌上摆满店里招牌好菜，老板娘也一一介绍每道料理的特色。不仅严选原料来制作虾饼，也坚持手工现剥虾仁来入菜，让民众吃到最新鲜的海鲜。另外也考量小朋友口味，制作不辣的打抛猪，但同时仍有道地的绿咖喱，尽量呈现泰式料理的精华。我们的虾饼啊，虾饼都是那个鱼浆、花枝浆都是我们自己手工打的，所以跟外面应该不像有些那种冷冻的，而且我们都打的还蛮厚的，厚实，对。打抛我们因为小朋友很多嘛，所以打抛我们也刻意就是可以炒不辣，对。然后凉拌海鲜类也可以啊，我觉得我们凉拌海鲜，我们的虾子都是用手工剥的，不会去买那种就是那种冷冻的那种发泡的虾仁，对。所以这个东西大家都可以安心的吃，对。然后鱼也可以调不辣，因为小朋友不吃辣嘛，对啊。所以基本上来我们家，基本上小朋友都可以吃啊，不会说因为怕辣啊或者什么，就像可能去瓦城啊那些地方，可能真的太辣了，小朋友可能就没办法接受，对啊。绿咖喱可能就是大人的爱了啦，小朋友可能就不太接受。可是也有小朋友超爱吃辣的，他也是有办法吃，对啊。而且绿咖喱的调料啊什么的，真的是蛮道地的泰国的那个咖喱味，对。餐厅由老板娘与老板做内外场分工，尽管偶有小摩擦，但仍能达成共识，挺得过来，也与不少熟客成为了好麻吉，让从未想过自己会做餐饮业的老板感到不可思议。平常分工就是我主要是在外场，然后我老婆就是主要是在内场。不过当然是我有不在的时候，或是其他有问题的时候，我老婆也是会出来外面帮忙这样子。一些小口角是会的，一定会的。不过当然是主要是听我老婆的，她的主要是听她的方向去做事，这样就没问题了。也有很多一进来就是跟家人朋友一样，这样会聊天这样子。下次来到大有梯田公园，回到停车场准备上车前，不妨弯进巷子，前来这间隐身在住宅区内的泰式餐厅，品尝美味佳肴哦。记者刘玉婷、杜爱胜桃园报道。感谢收看7月17日中嘉台南电新闻，我是顾文杰，咱再会。